同学，我们现在要来猜别线。好，那猜别线你会发现，就是，它的这一面，这边是锁链状。然后你翻过来看后面，它这边是会有挑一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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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所以我们等下拆的时候，就是把线一拆一针，我们就是会穿一针拆一针穿一针，好。然后第二个你要注意的是拆别线的方向。那你看我们这个锁链状的位置是从第一个这边有打结，然后第二个我们锁链状是一个锁链套一个锁链这样套过来，所以就表示说我们当初别线起针的时候是从这边。然后开始起到这边最后一针第十六针的，那所以我们要拆的时候也要从第十六针拆回到第一针。如果你是从第一针，能不能拆？可以拆，但是很不好拆，所以建议同学还是就是按照顺序从最后一针拆回来会比较好。好，那我们现在要开始拆。那拆的时候，你们可以用你们的棒针。先挑一下，这一条，这样子，你看它这一针其实是在这一针上面。我们要把它穿到棒针上，我们先不管这个方向是什么，我们就是先穿着再说。那你看我现在拆掉。基本上你不要怕掉，因为基本上，我们都是轻轻的拆，然后你只要捏你的左手捏着，它这个针目应该是不会掉，所以你就拆一针，然后你看它这边第二针套上去，然后这边只要用拉的，它就掉一针，好，然后你的第三针再套上去。然后这边是不是在拉的，它就掉一针，然后第四针再套上去，它这边在拉的就掉一针。好，那你看哦，这个别线是不是也是一个也有一个圈小圈圈嘛？那如果你怕掉，你在穿的时候怕掉，你就是直接一起穿着套这样子，然后套好了以后，你再把它松开，或者是说，假设你拆到一半啊，有什么电话打来，或是有什么紧急事情的时候，你就把它穿在这个别线的小圈圈上面，那它下面就不会流掉，所以不用很害怕。好，那我们现在继续往下接着拆，那把针推出别线，我现在是不是？穿下一针，然后别线再拉掉，别线再拉掉，然后这边一样，穿下一针，别线再拉掉，穿下一针，像我这边就是，你看像这样子，如果你很怕，对不对？你就这样子一起穿，然后再拉掉这一针，然后再穿，再拉。再穿，再拉，再穿，再拉，再穿，再拉，到这里，再穿，啊，如果你看，如果你很怕，对不对？因为你一穿这一针，它就会这个别线就会这一针就会松掉嘛，那你就可以连同这个小圈圈一起穿着，然后再把。它拉掉，不用就不会，后面就不会跟着一直溜，一直溜，一直溜，你就不用害怕。好，那继续下一针，再下一针。好，那最后这边你会觉得好像只下一针，没有，它这边还有一针，边边还有一针。所以我等下拉给你们看哈，好，我这一针先穿下去，穿下去以后，看好，穿下去以后是不是把它拉掉，对不对？好，拉掉以后啊，你看哦，我这边把它拉起来，就是把它
整个别线有没有头跟尾一起拉起来，一起拉起来，这边是不是还有一针？这里还有一针，那你就把这一针套上来，之后你就可以把别线拉掉，就这样子而已。所以你如果没有最后那一针，你会只剩下15针。那你有最后那一针，你看二四六八十十二十四十六，2, 4, 6, 8, 10, 12, 14, 16, 你还是16针，OK？